刚出来是吧？要黑的白的？小咸汤啊，刚出炉的。心机吃不了热豆腐，刚哥带我们学的。豆花，白的是纯的，豆香味很浓；黑的黑豆的话就比较香，芝麻的味道那种。红糖姜汁，老家的客家人多，习惯是以甜为主。可以来一点辣的，放点榨菜啊，放点豆角那些啊。客家笋板包很多料，各式各样的料，就包的是笋，所以叫笋板。以前是过年过节才能上桌的，潮汕的一种沙茶粉，特色的调料，配起来口感相当不错。